才能大胆尝试，有更多的把握。我要的也不多，你不要嫌我啰嗦。我只是十分害怕不小心与你错过。哦，我们辗转几何，可结果又是如何？没有任何意义。其实你根本没爱过我，脑袋空白的此刻，我写了这首歌。其实没什么舍不得，只是眼睛酸涩，全是红色。抖音